来看一下，就是说界面上面执行部分大概几个动作。第一个就是说，如果输入的部分，那输入部分当然没问题啊，就是点它，它会填上它的那个，它到底你点了哪一个数字 ？OK， 然后呢，填完之后的话，也许会有几个功能，有清除功能，清除功能，那会清掉最后一个字了哈。当然，清掉最后一个字怎么做，我们前面有那个上一次上课有讲到，所以呢，请自行把这个清掉一个字部分把它写出来。所以第一个功能清除，那基本上我是清除一个字就好了哈，清除一个字，或者那当然我原来书里面是写全部清除啦，如果全部清除比较简单了，全部清除就把这里面丢一个空字串给它就好了，那这样整个丢过去它整个全部都清除了，那只是我把它改写成按一下清除，按一下清一个字，按一下清一个字哈。那另外的话呢，当我如果按下确定的话，它能够做什么呢？它能够做就是判断说到底输入了这个东西它是不是正确的，如果是的话呢就跳出是，如果不是的话呢那就 跳出不密码不正确，所以按确定之后这边有个密码错误的讯息出来。 OK， 那如果再输入12345 6好了，按确定那就密码正确。好啊，如果要撰写这一段程式的话，基本上一样，就是说我们第一个要在这个按钮上面做一个事件，这个事件的话就 set on click listen 了，这个前面都讲过。好，然后呢在 new 一个呢，在 button 上面产生一个 on click listen 了，就是真的在 button 上面放一个 listen 了，那个 listen 呢随时扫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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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你有没有点击，有点击的那就是什么呢，去实作某个方法，什么方法 ？On click 的方法 ，OK 哈、哦，那就一直扫描，一直扫描。而且现在其实流行就是说，其实有时候哈、哦，请人跟请用机器来做哈、哦，未来当然会还是慢慢会朝向用机器去处理很多的事情，尤其像保全这种事情有没有？如果说你今天呢，直接在上面做很多 sensor， 随时扫描或者随时很多的监视器有没有？其实就可以少请一个人的啦，因为很多时候呢，这些只要有人在看很多，所以未来可能那个保全的工作呢，慢慢会转向他是在去看有没有警示，比如说有警示的状态是有人侵入不应该侵入的领域里面，那这里面的话，当然你可以用 sensor 了，以前可能用红外线或什么方法，或甚至呢用摄影机里面的影像辨识，影像辨识很简单嘛，就是说呢。如果有人进入到画面里面，那个到底是人还是狗还是什么，如果是人第一时间也许做什么处置啦，反正类似这种后续，比如说你可以回报，那回报的方法当然很多啦哈，甚至呢你可以当然直接在画面上显示，或者像现在有一些居家的摄影机更厉害，直接 mail 给你，把那张照片 mail 到你的手 mail 到你的 mail 信箱，或者传送那个以前有那个就是那个什么简讯里面可以附加一张图，让你知道说你家里齁、哦、有这个有不应该侵入的那个进入啦、啊、当然这个部分的话对于很多地方啊，像居家保全齁、哦、或者是说公司工厂等等的企业其实都会有很大的注意啦，那这个也是现在一个重要趋势齁、哦、就是说如何利用一些机器啊，取代人力，所以未来哈、哦，这个很多地方呢都会有这种实际上，那如何去操作？有硬体，有软体。那我们现在学的可能是软体，你要怎么把这些软体运用在工作上面 ？OK 哈、哦，那相对的话呢，你会有很多的那个机会的。那这部分可以再关心一下。那这个按确定之后的话，我们哈、哦、来看一下。第一个就是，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程式好了。这里的话呢，比较重要的部分哈、哦。OK， 第一个。就到那个刚刚的部分是 ActiveMan 是 XML 这个部分你可以两边切啦、哦、我是建议这边慢慢各位要习惯，也许预先拉画面你可以切到 Design， 如果说有细部需要复制的话你可以在 Test 里面用，因为有时候呢 Test 里面、哦、会比在那个前面 Design 还来的方便一些、哦、然后再来的话呢、哦、最后其实切回来看一下啦、哦，如果没有问题了，基本上如果你这边都没有红色的字，那表示你这个 ActiveMan 就确定没有问题。记得最后一定要存档 ，OK 哈、哦，存档。我想应该这个步骤一定要细心哈、哦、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再切到 ActiveMan，
那我讲过哈，如果你这个 ActiveMan 如果没看到的话啦，其实也不用担心，你可以到那个你的 Java 这个程式里面哈，找到第一个这个套件的名称底下，你把它点两下，一样可以把它开起来。那基本上哈，反正一二三法则，第一个哈，你画面上面有哪一些未来程式需要控制的话，那你就宣告它的物件。那画面上面我们总共会有那个 AD test， 所以你其实可以看 AD test 需要，然后总共还有12个按钮，所以基本上你可以宣告一个 AD test 加上12个 button。OK， 那我分别就宣告这12个 button。那因为他们都是 button， 所以中间加逗点就好了，你不用说 S 加 S 加 S 加哈，就是把它一串串在一起就好了。OK。那这个时候实际上就是在记忆体里面配置空间，因为将来那个元件哦，必须要能够载到记忆体里面呢，才能够被使用哦，被实作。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当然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哈啊，因为我们宣告的位置是宣告在全域的，所谓的全域就是放在那个 activity 这个 class main activity 的下方，在这个位置。那有一些书哈，它是宣告在区域的。所谓区域就是在 uncreate 这个区域里面，啊，那个当然在某些时候是 OK 的，可是在某些时候如果你跨了不同的类别方法的时候，那就不 OK， 因为其他类别方法无法存取。所以比较保险的做法我前面讲过了，你就宣告在上面就好了，一劳永逸，好，啊，有什么差别呢？我想基本上也没什么太大，主要是全域比较好存取， OK， 好，好，那再来的话连接，啊，连接当然就不能够像上面12个按钮就做一个连接，就变成你要12个，不过也是一样啦，复制贴上复制贴上就 OK 了。但是特别注意啊，之前就有同学复制贴上他贴得很顺，改了前面忘了改后面，就是后面的话有没有，B01 然后这边都有改没错啦，可是他后面居然都是 B01， 所以一执行之后的话就跳出那什么开头一定是 unfortunately 啦，就是很不幸的啊，你这个已经没办法 work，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后来我帮他看一下，哦，原来你前面改了后面没改，那一定是不行的。 OK， 所以细心，哦，就是注意一下。那再来的话呢，建立事件，啊，反正前面，总共有1到9，哦，它的程式都一样，啊，所以你其实这边的话一样是 set unclick listen 呢， new 一个 button 上面的 unclick listen 呢， OK。 不过要特别注意就是说，哦，这边的话你要汇入一些东西的时候要特别注意，就是这个 view 一定要汇入了，因为如果这个 view 没有汇入进来，好像那个 button 一直都会出问题。所以哈，这边的话记得就是一定要先 import 一个 view， 哈，再 import 那个 button 哦。所以因为那个 listen 呢，哈，是主要依赖这个 view， 好，依赖这个 view 的这个 widget， 所以没有这个 view 哈，在使用这个 button 点 unclick listen 会产生问题啊，所以这一点要特别注意。那我们怎么样去增加一个1到9？第一个当然一样，怎么样？把 AD test 里面使用者输入的东西怎么样？先把它 get 回来，用 get string，get 回来的东西再把它转成 string， 所以它会是一个字串传回来。那我用一个 string s 去接，接完之后的话呢，再利用那个 AD test 这个哈，就是 AD test 上面有个 set test， 把它原来的东西再补一个一后到里面去啦， OK 啊，所以基本上的话，它这个是补1到9，所以你这前面都一样了，所以1到9部分应该比较没问题。那后面主要可能会有问题的，今天的重点应该在后面，就是 clear 这个 clear 就是说哈，后面再帮我们怎么样补一个字哈。那这个补一个字部分的话呢，基本上我们昨天有讲啊，上次有讲，就是当那个。几个方法啦，前面我是判断说它的字串长度，如果它的字串长度前面是因为5个字，所以那时候好像是什么，如果它当它大于5个字的时候才去扣一个字，所以当它不是大于5个字的话，比如说它刚好5个字的时候它就不会再扣了，这是上次的练啊。今天因为我们前面没有任何字，所以不等于0，因为如果当它等于0的时候，有没有？如果字串长度等于0的时候呢，那当然你就不能再扣了，再扣的话就会出问题，哦，就会跳掉。所以呢要先判断一下，当那个字串长度不是0的时候，就是里面有字啊，有输入文字的时候，才去做什么呢？才去清什么呢？
清里面的字啊，怎么清？把那个 S 就是那个字串的变数哈、哦，里面用一个叫 substring 啊，这个前面我们用过了很多次啊，尤其是从网络上面去捞资料的时候，有没有要去切哈、哦？有没有切的话，应该会配合 index of 加 substring 啊，所以如果你这部分不熟的话、哦、一定要把这个部分一定要熟练，因为 substring 哈、哦。切字串、哦、哇，用到的机会非常大，好像任何地方只要切字串，因为除了 substring 之外好像也没有更好用的这种切字串的函数、哦、所以这个恐怕你要稍微习惯一下。那再来的话，它有个 star 跟 end、啊、star 的话指的是它的那个 index 的位置。那我讲过了，因为它 string、哦、字串呢其实是阵列，什么的阵列是 char 字元 char字元的阵列模拟，所以它的位置字第一个字一定是从0开始，好、哦、0123456，假如说它有6个字好了， 01234 5 OK。 那后面的话呢、哦、特别注意、哦、它这个 substring 很奇怪、哦、substring、哦、前面这个是用 index 用索引值，后面是第几个字，很奇怪，前面要从0开始，后面是怎么样，后面是长度第几个字的意思，也是你要切到第，所以很多时候、哦、你看网络上有人都搞不懂，奇怪为什么要那个，因为如果说一样的都 index 的话，那理论上我们要切到哪一个位置啊？其实就是切到总字串减一个字啦，就把后面那个字扣掉。那理论上后面这个意思是指的是索引，它不是指索引值，是长度总共几个扣掉几个的意思啦、哦、所以两边我想可能要，我觉得它是 substring 的那个函数设计的并不是很好，所以理解上面呢，可能，大概要稍微理解一下了、哦、它这个，如果说它 index， 它就通通用 index 就好了。可是它不是哦，前面是用 index， 后面是指的是总长度，那我们要扣掉一个，所以减一、哦、OK。然后呢，这个就按一下，它就清一个字，按一下就清一个字，直到什么呢？直到等于零为止，等于零它就会怎么样，跳开了。OK， 然后就不会再去切。那再来的话就是有关那个如何显示 toss 里面的正确与否，所以这边的话呢按确定，这边会 toss、哦、然后如果说假设我清掉一个它是密码错误，那这个实际上是一个很简单的 Java 逻辑判断、啊、其实在我们那个 Java 前面都曾经写过了、啊、其实写法上不外乎就是什么 if 有没有，那这个当然我是从那个我们的 AD test 里面先抓过来嘛，对不对、哦，抓过来之后的话做什么呢，把这个东西抓过来、啊、所以实际上它的动作啦，把这个东西抓过来放哪里，放在 S 里面，对不对、哦、那 S 呢再去做逻辑判断 if else， 那逻辑判断大小括弧里面就放 S， 因为它是字串，所以我们用 equals， 它密码预设在这里 123456， 那当然未来、哦、如果你要从什么从资料库里面去捞的话，那当然这个当然就另外，主要是12356这个东西，你可以变一个变数，从云端上面去捞啦。也许你云端上面的，你就弄一个什么 ID password 啦。也许你这边可以改写，什么 ID password 啊？如果从云端捞下来，它的 ID 跟它的 password match 的话，那才可以再进到下一个页面去的话，那其实可以改写成这样啊。因为今天我们这个比较简单啦，只是预先已经写上去了。那如果是12356的话，那就怎么样 ？make toss。啊、最基本的、哦、其实 toss 的使用方法我讲过了，因为这个地方、哦、它可以宣告也不可以，也可以不宣告。那如果说呢它不宣告的话，宣告的话就是前面可以再加一个什么 toss、toss 名称，然后呢等于 toss.mattest， 就是在前面、哦、这个我们现在写的是用匿名物件的写法，那如果不是匿名物件的话就是先宣告一个什么呢 ？toss， 比如说名称小写好了，也许我这边的话，可以用什么？用那个加一个那个先类别名称，再加上那个它的物件名称，啊，物件名称的话，也许就是叫做 toss 好了，啊，一般用小写的，等于什么呢？等于后面这一串，就是 toss 点 mattest 啊，这一串的、啊、哈、哦、，OK， 把它加上去啊，因为我们现在是用匿名物件的写法，所以后面前面这个东西是可以不需要的。那其实怎么做啊？其实 toss 其实非常非常好使用，你就如果你要使用这个 toss 的话哈、哦，大概只要记得几个点
点下去之后的话，其实就直接他会跟你讲说，哦，第一个就是 Mac Test， Mac Test 就是说呢，你要在上面呢增加什么样的文字，那必须要传给他三个参数就好了，有没有？一二三，第一个的话是 context 指的就是你现在那个 activity 是谁啦，就是你现在简单讲讲，就你家的老大是谁 ？OK， 那你家的老大就是那个 activity 了 ，OK 哦。然后呢，这边有个字串文字，就是你要跳出来显示成什么。再来的话 ，duration 就是你要等多久。那两种嘛，一个是一秒，一个是三秒啊。实际上怎么样去 run？ 你 enter 一下啦。我的习惯上，第一个哈，三个参数，第一个参数请你打一个 get。如果你要抓现在的那个 activity 啊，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你打一个 get。它会跳出一个 get application context， 你就用这个方法，它就自动帮你找到了，你不用去知道说这个 activity 名称叫什么，反正呢哈，自动就是反正你叫老大，老大就出来了。不过老大不行，你请你帮我去叫老大了 ，OK 哈啊，就是这个语法 get application context， 很好记的哈，反正或者你打一个 get 它就出来了。逗点第二个。他问你第二个问题，那你如果说将来要显示什么讯息，那你需要一个字串，所以呢，你就是显示，如果是123456的话，那就是密码正确，所以你就打一个密码正确，好。再来的话，第三个问题，他会问你说，哎，第三个问题就是，那你要停留多久？那停留多久啊？早期在 Eclipse 里面呢，直接可以打数字啦，你可以打1000就是毫秒，1000毫秒就一秒，3000就是3000毫秒。不过哈，我现在好像打不要3000好了，它好像有时候会出错。不过我印象中执行也是可以啦，但是未来我想你干脆，因为怕避免错误，干脆你打一个什么 toss， 一样打一个 toss 点时间长短有没有？因为你现在的游标是停在那个 duration， 所以它会自动会跳出什么？一个常数，这个常数会帮你自动对应到那个时间。OK， 那有两个选项，一个是长的，一个是短的。长的三秒钟，短的一秒钟。OK， 就是这样啊，反正三个东西。OK， 那比如说我要停的是一秒钟就好了。OK， 好，那做完之后记得哈，你要让它秀出来，所以你就后面加一个点秀，点有没有把它秀出来？那因为我们是匿名物件的写法，所以匿名物件前面没有物件名称啊，所以点下去就可以了啊。但是记得哦，中间不要加分号，继续点，它就会下一件事情，点前面没有名称嘛，就叫匿名物件，所以点秀，然后呢，结束掉 ，OK 了，写完了，所以特别注意啊，它这个有时候是一种使用习惯，反正你就是照着打啦，那就很方便，就是点 Mac Test 三个东西给他，再点秀，他就秀出来了。啊，以后打习惯了啦，反正就是大概这样的流程。啊，不外乎就是密码正确，不外乎就是密码错误。哦，那这个是比较标准的写法，一行就搞定了哦。哦，那这个我是建议啦，你常打哦，多打几遍。那主要是用理解的，理解了之后哦，以后反正就照着打就 OK 了。哦，大概这样。那当然 ，Toss 我们后面有个变化。就是可以把它变成那个图的，因为现在跳出来其实感觉真的用文字你即便按确定好了，密码错误虽然还堪用了，但是感觉就没有那么的，好像这少了一点什么东西就不够炫啦，有没有？就是感觉就最基本的，所以以后呢，好像之前有同学问说，那个比如说人家找你写 app 的时候啊。如果他花的费用是非常低的，你就给他非常低的那种，有没有？对，你就是，所以像那个，像买车子也是一样嘛，不是最低阶的，就是什么都阳春的，什么都没有。那如果说你要豪华的版本，他再慢慢再加嘛，再一直往上加，就是加一些配备上去。所以未来如果说你们在谈那个，就是帮人家开发这件事情的时候，你就说，你这个只能买到最低版的。那、如果你要升级的话，你就要再加一点费用，再加一点费用。也许你可以最好，当然以后是不是可以让做一些 DM 给人家看啊？所以有时候谈就是所谓的商业模式嘛。为什么人家那个卖车一定要就是要
像那个 sales 一定要穿很正式，一定要穿西装，大热天还是要穿西装，要打领带，尤其是卖双 B 的一定要更要这样子，因为它的东西其实就是一种包装手法。所以将来如果你要把一个 app， 那么把它包装好嘛，反正将来哦，你就看到我的上面的 DM， 你就知道你应该付多少钱。那如果你愿意付这个价钱，我就可以帮你去做。那多少时间完成，也许你也可以上面再出估一下。那这样就很简单了，反正游戏规则先定得非常详细，之后就比较不会有任何的争议了。那其实越模糊哦，那商品虽然成交了，可是你光要处理后续的那个好纠纷哈，你就头大了，所以像我的风格是，如果你不确定，那没关系，你想清楚再来。就是我有点是我不是被动跟你行销的，那当然最重要的是你要有个招牌，你那个招牌呢哈，越响亮的，你就不要砸招牌。好像为什么我关键字吴老师，对，我说你没办法，你去找找看，而且我也很好找，也不会说没，反正尽可能越清楚越不会有问题。OK， 好，这个部分的话是这个 TOS 哈、哦，然后 Align Dialog 等一下再来看。这个 Align Dialog 是按下结束，会有比较重要的三个部分哦。第一个就是上面是 Set Title，Set Message，Set Button。那 Button 有两种，左边的是叫做 Positive， 对不对哈？右边的叫 negative， 对哈，就是确定跟取消。那这三个步骤、三个动作，如果你做出来，哎，它就有按钮。那我们其实主要就是取消的时候，它就回来了。如果按确定的话呢，那它就真的把这个 app 从你的那个哈画面让它消失掉。OK， 实际上就是把那个 activity 关掉的意思啦。那也就是从我们的记忆体里面把它清空了，它就不存在了。OK， 所以它一定会触发 uncreate 啊 undestroy 啊，就是自动帮你把记忆体清空了。好，大概是这样啊，请各位试一下啊，这个程式码在云端上也有了啊，可以参考一下哈。后面先还给各位哈。